相聚，书生缘分是不易，共同创造美好幸福的园地，大道传递，四海普及，只要同愿意是注定。不管遇多少风雨，莫要轻言放弃，要有细心勇气，开创下一个奇迹，为校园打歌曲，把我们的心连在一起，我要真心真意祝福你，把我们的手牵在一起，祝福万事皆如意。安姐晚安，9点了。Sorry， 刚按到，张老师有听到吗？不好意思。有的，清楚。好，那我们9点了，也可以开始诵经了哈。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浅浅大德，大家晚安。今晚由后学导读，烦请各位浅显先将麦克风暂时关闭。恭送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观考人验测道心，真心一点贯古今，圣贤之门正道统，了脱生死从此门。帝王将相评和论，功过对错称己身，君临天下成事宪，赏善罚恶见世人，伏虎降龙家邦正，威灵显赫三界经，魔高一丈何足惧，道高一尺化太平，真水真火系身上，浩然充塞在其中。今年累月修精进，忠孝节义表万民。关圣帝君伏魔真经，一炷馨香上告天庭，斋庄中正纯然清净，无私杂念一成显灵，二目首悬真人佛性，敬天理神善心福音，手提合同子亥怀抱，金钟贯日一片丹心，焚香导诵伏魔真经，神威法身即刻降临，斩妖除魔贼寇平定，魍魉邪魔杳无踪影，先论修身纯心养性，格物致知诚意正心，天高地厚奥妙治理，物事明就通晓人情，辟除异端分别义利，阐扬道义大道流行，玩物丧志玩人丧命，戒除抑郁勤奋耕耘，若存恶心明瞒暗骗，狡诈偷克欺哄愚蒙，
比见弱小，事权入善，以富压贫，利令治昏。犯者反省，恕勿怠慢，偃月快刀，毫不留情。凭借公职，敛财谋利，占为己有，罪障万生。金银财宝，善财善舍，大肆虚靡，佛家译文。贪嗔痴爱，心思不断，酒色财气，强困真人。克己俊颜，难处下手。文恶妆容，文道明冲。纯阳醒察，心存未尽。除恶务尽，斩草除根。气出浮躁，气盛生事。待人处事，温良俭恭。至诚无袭，暗示无欺。26慎独，时刻战兢。见义勇为，不分物我。万类相感，以忠以诚。无欲而刚，有道而正。法效百水，一身洁清。民不伤察，职不尽诈。大忠至正，磊落光明。起心动念，青天白日。奉公正己，心正感神。端正威仪，静以修身。与汤罪己，桀纣罪人。不信一说，行无偏志。视听言动，合乎中庸。无临凡界，非鸾显化。修身阐述，贵在知行。诵经明心，依经实践。过勿惮改，不有二心。再论人道，当常伦理。仁孝利基，道化家庭。父慈子孝，人间美景。孝贤门第，哲明德风。曾子三省，克足悌己。黄香整清，夏凉冬温。一日三朝，文王定省。枯竹生笋，梦中成名。百校经文，奉为圭臬。老少皆能，采衣娱亲。家有父老，不立围墙。安身立命，报道奉行。爱亲不误，敬亲不慢。爱敬事亲，德教百姓。立身行道，扬名后世。以显父母，是谓孝忠。同气连枝，常枕大备。兄有弟恭，今有玉坤。严氏家训，告诫子孙。留得后辈，家言义行。婆媳妯娌，妇德有嗣。鸡肠鸟肚，姑嫂不宁。空中照摇，无中生有。离间兄弟，非是吉星。夫和妇顺，如骨琴瑟。阴阳调和，相敬如宾。取有弊端，不骄寡信。有朋非亲，相视贵重。损友无情，是非不断。亦有利己，质量多闻。智者明辨，清流敌视。志同道合，愿力道同。君人臣忠，国有真祥。君霸臣奸，民不聊生。敦仁秉德，以化暴力。修理诚意，君臣一心。德载百姓，心系万民。清正廉明，
一路福星。晏子春秋，其心明鉴。屈原胆诚，不污德品。正歌代旦，精进不懈。范言直谏，唐有魏征。今时古乐，今乐古人。举世混浊，唯我不能。山论忠义，气贯长虹。撼动山河，凛冽中心。坚如金刚，牢不可破。无坚不摧，横扫万军。日月昭昭，乾坤朗朗。纤尘不电，烈火纯金。天地凭谁？千古常在。星斗为耳，万世长存。其有孔圣，周游列国。推道训蜀，天下启蒙。仁义正道，万物皆应。16至绝，守乎一城。孟子性善，四端之发。心别毅力，一生大功。其为气也，配义与道。至大至刚，至妙至灵。书武困胡，历时9载。汉节手握，心在朝廷。威胁利诱，不入使命。饮血吞毡，不灭忠心。诸葛孔明，殚精竭虑。鞠躬尽瘁，只求全忠。忠臣义守，令臣力取。何来何去，何必相争？杨家将士，一门忠烈。精兵猛将，条条忠魂。乐舞木匠，精忠报国。12金牌，何惧死生？荡气回肠，家国天下。志节参天，满江红中。宋末三杰，铮铮傲骨。山河破碎，人烟苟存。成人取义，气血正气。歌咏千载，天祥人品。张巡包拯，何人不是？在世忠义，死后留名。入主金宫，合同印证。奈何已逝，独钟一心。公藏仔细，八卦如会。大开普度，芸芸众生。大考大验，大愿大行。尊师重道，忠义双成。历代圣贤，先真菩萨。后人仰瞻，忠义精神。人无忠义，如墙边草。见风转舵，使人看清。无义失信，无廉失耻。无信不威，无耻失仁。大节不渝，愚义殆尽。无云则混，无度则昏。无伦理者，无修身者。无忠义者，无道德根。增修道子，修己严律。丝毫不苟，念发言行。是切或戳，砥砺琢磨。四读八写，荡然无存。穷不失义，达不离道。忠贞廉洁，立德立品。真谛妙理，金笔垂世。告诫世人，一部真经。伏魔真经，日日持诵。主敬纯诚，必有感应。潜心跪拜，持念观心。忠义相随，日夜遵行。心宽体盘，精气神聚。无有半点亏欠存心。妖自不生，魔当不入。太和元气，
七彩祥云，逢凶化吉，遇灾成祥，尊敬孝行，转运改命。经传千秋，远者积卧，诵念行久，美大圣神。伏魔真经前诵至此，浩然正气，充塞满盈。唯独无气，意气经中；唯独无形，成就大功。一心贯彻，以心印心，九六乾坤，彼岸同登。轻灾勿忽，十叩首，一叩，再叩，三叩，四叩，五叩，六叩，七叩，八叩，九叩，十叩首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，灵宝齐鲁临三地，拈花印证考三圣，落在中原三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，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，云雷震开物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，亲在人天中华母，九莲圣教归上圣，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，南北两极连中续，浑圆古彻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三前对合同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去超生，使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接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警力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扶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皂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挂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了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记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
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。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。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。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。10叩，1叩，再叩3叩，4叩5叩，6叩7叩，8叩9叩，10叩首。爱祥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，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师籍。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回向于新冠肺炎疫情，恳叩请辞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弥勒祖师，关圣帝君，关圣帝君，诸佛菩萨，诸佛菩萨，慈悲做主，慈悲做主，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将此疫情降到最低，不再扩散。祈求战争止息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所致导，世所致导，圣慈昭格采纳，圣慈昭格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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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。好，感谢各位点传师，各位领任。或许今天导读到这边，先祝大家新春愉快，身体健康，阖家平安。大家晚安。读得很棒。谢谢安姐导读，也谢谢雷安姐祝福大家，谢谢各位前贤能够一起诵经，拜拜，大家新年快乐！大家新年快乐！晚安！大家再见，大家新年快乐！大家平安健康，大家晚安！晚安，晚安，前贤们晚安啊！感恩啊！感恩后天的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，各位连任，各位副连任，各位组长，各位坛主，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